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知音，这是一期关于我如何刷出卷翘睫毛的分享。不论是睫毛太短还是容易塌陷不够持久，都能够找到解决方案。好了，话不多说，我们直接开始吧。第一步，用打火机先烫一下睫毛夹的金属部分，烫的时间不要太长，3到5秒就好，等温度稍微低些后再上眼。第二步，我们从睫毛根部开始夹起，注意在睫毛根部停留的时间久一点，这样出来的睫毛会更加持久，力度不要太大。如果睫毛条件比较好，我会建议大家顺着往下的趋势，这样一夹一松的往下拉。眼头的睫毛夹和眉头平行，后端的睫毛夹和眉尾平行，用刚刚的方式处理一下，这样出来的是最自然的 C 字弧度，睫毛短而梳的，不需要这么繁琐，夹完根部直接往上抬就好了。接下来我们用小梳子把睫毛处理整齐。第三步，睫毛打底，可以让睫毛更持久和卷翘。在刷之前，在纸巾上把多余的膏体蹭掉，避免膏体太多出现结块苍蝇腿的现象。刷完后继续整理一下。第四步，上睫毛膏，让睫毛更加纤长浓密。现在是夏天嘛，我推荐大家用这种持久型睫毛膏，因为它油分更小，即使夏天眼皮流汗出油也不怎么会晕染。刷睫毛的手法也有讲究，睫毛根部我们用 Z 字形手法刷，睫毛中部和尾部就竖直向上刷就好。这样刷呢，根部重，前部轻，不容易塌陷，所以更加持久。刷完后同样用小梳子整理一下睫毛，把结块的地方梳开，看起来更加自然。下睫毛我会竖着一根一根仔细的刷好，打造出根根分明的效果。好啦，这样四步刷出来的睫毛不仅是 C 字形的卷翘睫毛，而且不容易塌陷，持久度也不错。一款又翘又长的睫毛能够放大双眼，让人看起来更有精神。希望对你们有所帮助哦。